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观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这里是菲中新闻台Cntv。今天是7月2号，星期二，我是郑晨陈金霄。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Here's your latest news. As President Duterte celebrates the third year of his presidency, Malacañang gave the country's leader a nearly perfect score for his performance.尽管政府的一些主要政策，包括其南海争端的立场和血腥反毒战争备受批评，但马拉坎南相信杜特蒂总统上任3年里可以获得接近满分成绩。Vice President Leni Robredo said she wants a better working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Duterte, as both of them entered the final stretch of their 6-year terms yesterday.副总统罗布里道说，他希望在任期最后3年能改善与杜特蒂总统的工作关系。他和杜特蒂昨日完成任期的一半。The Philippines returned tons of garbage left in its ports almost 6 years ago by Canada. The trash, which caused tensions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entered the Delta Port Container Terminal in Tawasan, British Columbia, Canada, last June 29th.一批在菲律宾滞留已5至6年，并一度引发菲律宾与加拿大之间外交纠纷的垃圾，于当地时间6月29日被运回到加拿大西海岸的大温哥华地区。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stepped onto North Korean soil Sunday as he met Pyongyang's leader Kim Jong-un in the demilitarized zone dividing the peninsula in a symbolic diplomatic spectacle and a first for any American president.美国总统特朗普6月30日前往板门店，与文在寅与金正恩会面。特朗普应金正恩的邀请，跨越38线走进朝鲜境内，两人再踏进韩国境内，前往和平之家举行会谈。这次会谈无事先公布，但实际上就是第3次特金会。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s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 사판아혼나윤마이상방아란나마아사한낙비비케쿠라야차라사하팟카이나 Specialist 사테이킹 ingredients 사콘팅가밋나만카나이토앙Sangkap at pampagana Lipat na sa Perna Number one in food colors and food flavors F-E-R-N-A The best ang Perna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是菲中新闻台总部，早安，我是郑金霄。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As President Duterte celebrates the third year of his presidency, Malacañang gave the country's leader a nearly perfect score for his performance.尽管政府的一些主要政策，包括其南海争端的立场和血腥反毒战争备受批评，但马拉坎南相信杜特蒂总统上任3年里可以获得接近满分成绩。据商报报道，总统发言人巴尼诺称，
没有任何总统能取得杜特地上半个任期所获得的成就。巴尼诺周末在一份声明中形容杜特地的成就就是数不清和无法比拟的，并称最好的还没有来临。他提及的成就包括犯罪率降低，超过100万独行自首，加强打击毒品等。但这个反毒运动被杜特地的批评者指为鼓励法外杀人。巴尼诺也提及遏制非共叛乱和恐怖主义的措施，以及签署莫洛国组织法、改善税收和社会服务，如国立大学和大专免学费、农民免费灌溉、公共地方免费无线上网、公立学校学生喂食方案制度化、全民医保、养老退休金提高和政府文官和军警人员涨工资等。总统发言人也提及杜特地的独立外交政策，并说他让菲律宾摆脱对西方卑躬屈膝，并改善菲律宾与俄国和中国的关系。巴尼诺说需要做更多来促进非人的福利。 CNTV 综合报道。 Lifting people out of poverty, hastening infrastructure development, and ending the local communist armed conflict will be the three priorities of President Duterte in the remaining years in office, Malacañang said Sunday.马拉坎南上周日说，让人们摆脱贫困，加速基础设施建设，结束本地共产武装冲突，将是杜特地总统在剩余任期内的三个重点。据商报报道，在总统准备七月的国情咨文之际，总统通讯部部长安达纳披露了杜特地政府的三个基石，以巩固总统的政绩。他在接受无线广播电台的采访时说，总统在未来的三年的三个基石将是总统的扶贫计划，这是得到了经济小组的支持，并且由他们监督。他补充，接下来将是基础设施项目及总统的伟大贡献，我们将在未来三年里专注于杜特地的政绩项目，安达纳说。总统也成立了一个国家特别工作队，以解决共产主义武装冲突的根源。办法将包括在受冲突影响地区或提供基本服务和社会发展一系列计划，促进社会包容性，并确保社会各界积极参与并实现菲国的和平议程。安达纳说，建立了消灭地方共产主义的国家特别工作队，以减少甚至消灭农村的共产主义。特别工作组是总统于12月通过第70号行政命令成立的，它旨在确保有效实施全国性方法，以实现包容性和可持续性的和平，尤其是在受冲突影响地区。 CNTV 综合报道。 Vice President Lenny Robredo said she wants a better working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Duterte as both of them entered the final stretch of their six-year terms yesterday。副总统罗布里道说，他希望在任期最后三年能改善与杜特地总统的工作关系。他和杜特地昨日完成任期的一半。据商报报道，罗布里道昨日在其电台节目中形容他当副总统的首三年不错，但充满挑战，因为他与杜特地就西非海问题屡陷冲突。他说，我们希望的是总统和副总统有更好的工作关系，因为本来就应该这样。但罗布里道承认这有点难，因为他和杜特地许多关键问题持相反意见，例如政府的血腥反毒战争和对华关系。罗布里道昨日也批评杜特地较早地说，对宪法捍卫非专属经济区水域的规定是欠考虑和毫无意义的。他说，只要还在宪法内，没有任何官员有权改变它。副总统也拒绝接受政府所说的菲律宾的唯一选择是保持与中国的友好关系，否则将面临战争的危险。罗布里道说，越南和印尼也严厉批评中国，但仍然保持良好的经济关系。他说，战争的说法是来自他们，没有其他人说战争的事情。与他们保持良好的经济关系对于我们有好处，但希望不要过分，它不能以我们的主权和领土作为代价。CNTV 综合报道。According to the first quarter 2019 social weather survey of the social weather stations,
majority of Filipinos, around 60%, or an estimated 40.4 million individuals, keep abreast of news daily via television, while 21%, or 13.9 million individuals, turn to Facebook to read news.据2019年第一季度的社会气象站民调结果显示，约4040万菲律宾人，即 60% 通过电视了解每日新闻，而1390万菲律宾人，即 21% 则通过脸书了解新闻。据商报报道，该民调是于3月28日至31日进行，结果还显示 15%, 估计970万人通过收音机获取新闻消息，只有 2%, 估计100万人通过报纸了解新闻消息。社会气象站发现，利用脸书看新闻与教育程度有关。社会气象站的结果显示，有一年的成年脸书用户通过该社交网站阅读新闻，当中大学毕业者占 49%, 及中学毕业者占 49%, 这是高于小学毕业占 37% 及非小学毕业 36% 的数字。社会气象站也说 ,99% 的成年互联网用户，估计3030万人拥有一个脸书账号。他补充，这是相当于总成年人口的 45%, 估计是3050万人。YouTube 是第二个受菲律宾成年用户欢迎的社交媒体网站，共有 38%, 估计有1170万人拥有 YouTube 账号。Instagram 是第三受欢迎，15%人为用户，估计470万人。Twitter 用户占 8%, 估计270万人。Weibo 的用户占 2%, 估计210万人。民调面对面访问了1440名18岁及以上的成年人，大闽区、吕宋其他地区、卫士耶和棉兰老各360人。社会气象站表示，全国抽样调查的误差为正负 2.6%， 吕宋其他地区、大闽区、卫士耶和棉兰老地区抽样调查误差为正负 5%。 CNTV 综合报道。The Philippines returned tons of garbage left in its ports almost 6 years ago by Canada. The trash, which caused tensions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entered the Delta Port Container Terminal in Tawasan, British Columbia, Canada, last June 29. 一批在菲律宾滞留已五至六年，并一度引发菲律宾与加拿大之间外交纠纷的垃圾，于当地时间6月29日被运回到加拿大西海岸的大温哥华地区。据商报报道，这批原本就来自加拿大的垃圾装满了69个集装箱，总重量约1500吨。运载这些垃圾的集装箱船于29日清晨在温哥华以南的措瓦森码头靠岸。垃圾被卸下后，将被送往焚烧厂处理。一家加拿大公司于2013年至2014年间向菲律宾出口了103个集装箱，声称为可回收塑料的垃圾。但实际其中混有塑料、废弃电子产品、金属、纸张以及生活垃圾等。其中34个集装箱的垃圾已获处理，但其余垃圾长期滞留在菲律宾的港口，这引发菲方不满，批评加方违反了旨在遏制出口和跨境转移危险废料的巴塞尔公约，并屡次敦促加方运回这批垃圾。由于加方未能在今年5月15日及菲律宾总统杜特地设定的最后期限将垃圾运走，菲方一度下令召回包括驻加大使在内的多名外交官以示抗议。5月31日，加拿大联邦政府雇用的货船将这批垃圾运离菲律宾。加拿大媒体披露，加当局为这批垃圾支付的运费为114万加元。焚烧处理则需要再花37.5万加元。加拿大于2016年修订了该国的危险废物和危险可回收材料进出口管理条例，防止类似垃圾物料出口。继菲律宾之后，马来西亚今年5月以来也要求加拿大等西方国家把送往那里的垃圾运回。CNTV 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Coming up next. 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stepped onto North Korean soil Sunday as he met Pyongyang's leader Kim Jong-un in the demilitarized zone dividing the peninsula in a symbolic diplomatic spectacle and a first for any American president.
美国总统特朗普6月30日前往板门店，与文在寅与金正恩会面。特朗普应金正恩的邀请，跨越38线走进朝鲜境内，两人再踏进韩国境内，前往和平之家举行会谈。这次会谈无事先公布，但实际上就是第三次特金会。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Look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重合同守信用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朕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stepped onto North Korean soil Sunday as he met Pyongyang's leader Kim Jong-un in the demilitarized zone dividing the peninsula in a symbolic diplomatic spectacle and a first for any American president美国总统特朗普6月30日前往板门店，与文在寅与金正恩会面。特朗普应金正恩的邀请，跨越38线走进朝鲜境内，两人再踏进韩国境内，前往和平之家举行会谈。这次会谈无事先公布，但实际上就是第三次特金会。据报道，至周日30日早上为止。特朗普称板面之行与金正恩会面是即兴的，只是一个相互 say hello 般的打招呼，但实际两人单独会面超过40分钟，因此可谓具有真正意义的第三次美朝会谈。特朗普与金正恩会面后，与文在寅举行简单的记者会，事实上除双方同意成立工作小组，重启契合谈判外，并没有太多实质成果。但这次会谈象征意义仍相当大，特朗普成为了首位踏入朝鲜境内的美国在任总统，文在寅、金正恩与特朗普同时在板门店和平之家前碰面，相互握手会谈，亦创造了历史。特朗普与金正恩2月在越南河内举行峰会无果而终，虽然双方未因会谈破裂关系明显正差，但朝鲜契合进程再度陷入僵局。金正恩指责美方未有真正准备好坐下解决问题，并表示以年底为期限，期待美方能做出勇敢的决定。这次会谈在多方的努力下得以达成。国家主席习近平在 G20 峰会前访朝，带来朝鲜坚持半岛无核化方向的意思。这个讯息在 G20 期间分别传递给文在寅与特朗普。CNTV 综合报道。Russia is ready to deliver S-400 air defense systems to Iran, but has not received a relevant request from Iran yet. The press service of the Russian Federal Service of Military Technical Cooperation told Sputnik last Friday. 俄罗斯官员28日说，只要伊朗提出要求，俄方准备交付 S-400 型防空导弹系统。据新华社报道，俄联邦军事技术合作局分管媒体的官员告诉俄罗斯卫星通讯社记者，就算用户交付 S-400 防空导弹系统，我们持开放协商的态度，包括伊朗。这名官员在首都莫斯科郊外举行的军队2019国际军事技术论坛期间说，联合国安全理事会2015年决议列出的禁运清单不包括俄制 S-400 系统，只是我们还没有收到合作伙伴关联交付的正式申请。本届论坛由俄罗斯国防部主办，25日开幕，定于30日闭幕，旨在展示俄罗斯以及其他国家先进军事技术和武器装备，促进各国军方、军工和科研机构加强合作。俄国防部说，130个国家军方代表团参与论坛，比去年多一倍，超过1500家
军工企业和机构包括101家海外企业携 2.7 万件军事技术展品参加论坛展会，俄方预期参观总人数将超过100万人次。本届论坛主要探讨加强装备研发合作，各国军工单位和军方代表将交流装备研发经验，探寻技术开发创意。CNTV 综合报道。After Taiwan's legalization of same-sex marriage last May, tens of thousands of people have also turned out for gay pride celebrations around the world on Saturday. 整个五六月可说是最骄傲的两个月。刚过去的五月，台湾成功争取同性婚姻合法化，无疑成为了亚洲争取同性平权的首个里程碑。踏入六月，国际同志骄傲游行也揭开序幕，准备在不同国家举办盛大游行，宣扬大爱精神。2019年纽约市将主办国际骄傲节及十枪事件的50周年纪念活动。十枪事件被视为 LGBTQ 团体争取平权的关键转折点，这场国际同志骄傲游行已是全球知名的同志盛事之一。节日在早前5月12日揭开序幕，展开一系列的艺术展览、电影放映会以及热闹派对等活动，最后在6月30日的活动高峰以纽约市骄傲游行画下句点。上海同志骄傲节在上月18日开始，由彩虹骑行的单车活动揭开序幕，多场活动将在全市各地举行至6月中，包括粉红早午餐以及企业多元共融论坛。上海同志骄傲节于2009年首次举办，是中国首个 LGBTQ 活动。过去几年已调整整个活动架构，但仍保有庆祝 LGBTQ 文化的核心宗旨。2019年是台湾 LGBTQ 引起最多关注的一年，全因台湾通过了全亚洲首个同性婚姻法案。台湾同志游行作为东南亚最大的同志游行，今年已是第17年举行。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The center of tropical depression Egay was estimated at 215 kilometers northeast of Atari, Cagayan, with maximum sustained winds of up to 45 kilometers per hour near the center and gustiness of up to 60 kilometers per hour. It is moving northwest at 40 kilometers per hour. There is also a southwest monsoon affecting Luzon and Visayas. Maaari ring makaranas ng mga isolated rain showers ang Mindanao dahil sa mga localized thunderstorms.大闽区今天的温度是25到31度，利瑶市16到22度，苏武市26到32度，达沃市25到32度。And that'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Jen, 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 Last June 27, Philippine Qipao Association founding president Ms. Winnie Zeng paid a visit to the Fort Estate Elementary School and visited over 600 school children. 6月27日，菲律宾旗袍文化协会创会会长曾丽芳女士及会员们一同前往了位于 San Antonio 的 Fort Estate Elementary School， 对学校的600多个孩子们进行亲切的看望和慰问。孩子们一早便准备好在活动中心等待着会员们的到来。
他们穿着整洁的校服，排列整齐地坐在地上，看见会员们便开心地用中文齐声说你好。学校仪仗队的队员们也给大家带来了十分精彩的歌舞表演，看着孩子们纯真的笑容，会员们也被深深打动了。他们一起拍着手唱着歌，度过了难忘的时光。表演结束后，午饭时间，会员亲自给600多个孩子派发 Jelly Bean 及饮料，看着大家吃得不亦乐乎，会员们也洋溢着幸福的微笑。晚饭后，旗袍会流水线开动起来，600份小礼物有序地排列整齐，书包、笔记本、蜡笔、铅笔、铅笔刀、橡皮、剪刀、香皂、 T 恤等，小朋友看见这些惊喜笑得合不拢嘴。礼物派发结束后，到了分别的时刻，小朋友们依依不舍地与会员们合影留念。校长携全体教师们再次感谢会长及全体会员抽出宝贵时间对孩子们的看望，以旗袍修身、善美修心为宗旨，在协会核心管理成员的带领下，协会在2017年5月19日建立伊始，就迅速吸引了众多有爱心、有善心的社会各界人士踊跃入会。旗袍文化协会坚持每月做一次慈善活动，致力于深入马尼拉各个贫困区域，帮助弱势群体。CNTV 综合报道。The delegation headed by Chen Qiuli, director of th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Department of Fujian Province, paid a visit to the Filipino-Chinese Youth Business Association. The two sides signed a memorandum on the establishment of friendly relations of cooperation. 由福建省科技厅厅长陈秋丽率领的访菲代表团离访了非华青商会，双方并签署了建立友好合作关系备忘录。6月29日晚，非华青商会于金中国海鲜酒家设宴招待举行座谈交流，双方进行密切的交流，并就共同建立友好合作关系交换意见，希望日后双方加强交流，深化合作，共同促进米菲两地的各项经贸及科技各领域的发展。在一带一路的大背景下，彼此把握机遇，互联互通，共谋发展。双方签署了合作备忘录，并互赠了纪念品。随后大家共进晚餐。当天出席的有福建省科技厅厅长陈秋丽、中国科学院福建物质结构研究所副所长郎国正、福建师范大学副校长杨玉胜、福建省科技厅对外合作处处长陈建林、福建省科技厅办公室主任郑志峰、福建省科技厅社会发展科技处处长郭守尧、福建师范大学科学技术处副处长吴怡、福建省福抗药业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林东、先知科技福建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李业、新大陆科技集团副总裁陈继胜、福建有强盐土股份有限公司总经理许旺强、实施海星食品有限公司总经理高德友。该会当晚出席的有会长施义川、创会会长蔡荣轩、执行副会长王明菊、副会长蔡华都、副监事长蔡金莹、陈东兴、陈义平、李建英、秘书长蔡文博、林文庸、李氏、连李胜、陈文雄、施建南、吴金华。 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您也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真诚陈金霄。 Goodbye and see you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 Overseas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and 菲律宾校友联总商会 Philippine 校友联 Chamber of Commerce